猎人手持长矛，用尽全力抛向远处的大鸟，长矛直接精准无误贯穿了没有任何防备的大鸟。受惊的他朝着前方不断狂奔，哪怕短暂挣扎开了长矛，可自己被扎穿的身体想要再逃脱，无疑是痴人说梦。猎人快速地冲向前，直接结束了他的一生。原来这种类似鸵鸟的家伙叫做鹤鸵，它们是名副其实的杀人鸟。据说它强有力的大腿能轻易踢穿一块钢板，可是在当地人的眼中仅只是1星期的蛋白质来源。原来这就是著名的哈扎比部落，他们世世代代过着这种与世无争的生活。今天是他们1星期的狩猎时间，只要在这片森林中，任何生物都是他们狩猎的目标。几人成功收获今天第一只猎物。与此同时，在他们刚刚抓住第一只鹤鸵以后，另一只鹤鸵出现在了他们的眼前。似乎还在睡觉的它直接被猎人一击命中。这只鹤鸵体重最少50-60斤，比第一只还要更加庞大，是猎人心心念念的目标。才刚刚出门不久，就收获了2只巨大的鹤鸵，这让部落的人都露出了久违的笑容。可是2只鹤鸵还远远不够，很快一只极其可爱呆萌的树袋鼠出现在了猎人的眼前。这只树袋鼠呆萌可爱，可是对猎人来说，这仅只是肉的口感不同。还在树上的树袋鼠殊不知危险已经越来越近，猎人已将第3只狩猎目标瞄准了它。还在树上东张西望的他还不知道接下来迎接他的会是什么。猎人悄咪咪地爬上了他所在的大树，手中的弓箭早已经跃跃欲试，整装待发。树袋鼠怎么都不会想到，自己长得如此可爱，却还是逃不出猎人的弓箭。猎人磨刀霍霍拉弓射箭，很快来到了他的脚下，随着砰的一声，箭矢直接发射出去，一击命中。被弓箭贯穿身体的他还用自己的手抓住树枝不放。猎人爬上树枝，直接将他敲了下来。今天的猎人成功收获3头猎物，已是满载而归。